来这边看一下，这边是修罗对阵 ALO 的第一局上半场。这是绝活厂长吗？没有，因为第一轮不是屠夫不用搬的吗？不是搬吗？屠夫要搬一个。他这边可能搞错了吧？没关系，那个搬选的在群里面已经搬完了，然后是搬的那个先知。他那边搬选应该是那个可能选错了，没关系，这个问题不大。好的，这边比赛开始了，地图胡静春啊，这边选了一首红夫人，开局直接拉镜像，但是这边的求生者已经是提前跑位走开了，一个洞穿了十万八千里，连耳鸣都没有，确实这个点位是一个求生者的刷新点。哎，这边祭司倒是在，哎，一个洞穿过来，那祭司这边绕一圈进双十一，闪现红夫人，再打一个洞要上小船了。哦，这边没有，感觉可能来不及，先弹一个窗加个速，绕一圈。有困兽之斗，他这边哎想要用镜像来封，你下去我就给你一刀，但是这个镜像想法是好的，但是没打到，不过这里还是有机会打一刀，左右砸地，对，然后拉镜像想要再补第二刀，我们看有没有机会啊，这边一切切过去隔了一个墙翻，这里是两板，这两板其实能拖的时间还蛮多的，而且这两板你必须踩，你不踩要交闪现。闪现一刀打空了，翻有机会。哎，这里其实往前走进行板子博弈会不会更好一点？你感觉？我觉得来得及，应该是。可以盖个板吗？来得及。对，因为你这个翻窗，你本身祭司翻窗的速度慢嘛，这里一翻就。等于说是给了红夫人一个机会，你要进往前去博弈嘛，那可能对吧，是五五开的，你往这个穿窗一翻，从我们上帝视角来看是肯定能砍到的。好，这边是第一波机械师来救人，想要镜像来打机械师卡着这个血线，哎，一刀打救下来，佣兵好像电机已经修完了吧，再走了佣兵第一台电机量。祭司这里手上面是没动，没动，这里这个距离一刀还是要倒，没太多办法，这个地方确实没有什么操作空间，这个距离上面是刚好够二挂佣兵来救。局势上来看，外面机械师两修，娃娃一台，机械师一台，但是机械师这边半血，如果一个镜像被刮倒的话，这把红夫人平局起步真三杀，如果说这波打不了机械师，那佣兵救下来以后看祭司怎么运用他这个洞了。哎，这里那边的人被偷了呀，你镜像交掉了，你十二秒，这个祭司在这个双十一这个点，双十一这边点两块板子都没有消耗过，红夫人没闪现的话光有镜像还行，不过是它是一个那个二阶镜像，开了三阶二阶镜像还行，如果是一阶镜像还是不太好处理的。哎，这个位置要没了，要没了，要没了。刀，为什么不在双十一那边等一等呢？双十一等一等会不会好一点？双十一那板子没用，可以在双十一。把那板子玩完了然后打个洞，对，就他打个洞就穿小船，小船上去翻个窗下来，这是一个双十一的标准六法嘛。他甚至可以溜到小木屋，哎，这一刀这台电机差一秒，对，不是护腕差一秒，他这边刚才这个护腕，哎，这里好像还是有机会再打两刀，佣兵倒地，那边调香师在修，疯狂的修机。由于这边佣兵倒了，机械师半血还是蛮残的一个状态。
求生者这边需要靠调试一个人牵制，牵制把佣兵摸起来，然后再来补电机才行。看调试的一个操作了。胸前还有三瓶香水，他根本不怕。对，然后这边是不去摸佣兵，娃娃想啊，娃娃跑过去摸佣兵，那要摸满了。拉个镜像看一下这些电机，哎，这里娃娃肯定要没。没有看，看到了，看到脚印了。看到脚印了。由于那这里挂上佣兵，守一台遗产意义不是特别大。娃娃过去补一下电机，然后调试过来救人就行。看这个镜像吧，这个镜像如果能照到娃娃，把娃娃打掉的话，求生者这边节奏就崩了。如果照不住，我感觉他这里要杀娃娃，一定要杀娃娃。对，娃娃拖着，那反正已经过来了，怎么地也得把你给抓了呀。一刀没打中，再追，没有交互点。要倒了，真的平地六鬼。调试再修，佣兵反绕一圈回来。哎，这台电机，我三瓶香水，你慢慢抓。机械师已经炸点了，这边是想要杀机械。转一下，哎，这边个镜像反而是拉远了距离，那这一波拉开以后，佣兵可以修的比较舒服了。佣兵这台机而且本身就修一半了，应该修到三分之二了吧。哎，拉走。调试这边也在修，对，修两台嘛，你守也守不住，这两台的距离拉得太远了。调试再拉一波，这里两台修其实侯夫人很难受的，那没什么太多办法。看佣兵，三分之二，调试这边香水，看看看看看看，哎呦，这刀没打中，差一点，嗯，那差一点，这香水回起来了，调试就另外一个状态了。机械师也开始摸电机，一刀打，得骗一瓶香水。哎，这边回身下板抽到了一个镜像，杀调香，调香这边。往回拉，躲，哎，进到这里，红夫人赶不上，香水再回去。我觉得这个香水反而是让红夫人有机会打到他。本来他香水不回的话，还可能打不到呢，因为调香师这个地方，红夫人会被那个前面的那个筒子给卡住。对，他要去绕那个筒，而那个镜像会直接传送。那佣兵这边过来把调香师一捞，机械师这里板子一下拉个镜像，贴着吧，贴着吧，贴着。没办法了，这个位置怎么走也走不了了。调试被捞下来，调试去开门应该是，然后佣兵继续中场卡着。主要这两个人都是一挂，那边就算是镜像投到了调香师，还是有机会把那个机械师捞下来的。嗯，感觉更多的还是偏向于平局。哎，这里是想要找中间卡着的人，找到了佣兵，还有一个护臂，没机会，门开掉了。这个镜像一投完，门开掉了。他可能觉得刚才那边的门是肯定能开掉了，所以说我过去也没有太大意义，反而是找一找。如果找到了嘛，打一刀，而且是他得是打一刀以后佣兵还没护臂才行，再能追第二刀。啊，很可惜佣兵有两个护臂。对，这把侯夫人这边。也没太多机会啊，打到后面两台电机修起来就没太多机会了。